我就问你一句话，不是让你去做伤天害理的事儿吧？不是。那就干了。我年轻的时候也当过兵，真正到了战场上，掉头逃跑，死得更快。你把后背都卖给人家了，只有往前冲，才有活着的机会。我常思什么都不怕，我姑娘终老有托，我还怕什么？老太太，愁是没用的。我常思啊，走南闯北这一路上就明白了一句话：车到山前必有路。来，大家端续杯，先吃饱喝足，到了再说。常四爷，你真是英雄气概。我平日里不喝酒，我今天陪你一杯，祝我们家老大顺利。是这话。来吧，死囚上路，还有脚力饭。老太太，对不住了，我可先吃了。吃。你不是饿了吗？怎么不吃？那咱俩还没成亲呢，我不想死。我呀，给大家唱个小曲儿。好。孤王酒醉待桃花宫，好。暗宿媚身来，桃毛茸。没想到他们准备的这么用心啊！人家让你卖命呢，怎的会不用心？我的命已经卖给你了，他们要不去。油嘴滑舌。夫妻同命。就算哪一天我真得罪他们了，被他们砍了头做了鬼，我还是想陪着你。这辈子不够，就下辈子。传奇往事万千落空浪，全家人都等着你带大家回来呢。我们还有好久好久的以后。等一下啊！只藏心底一瞟月光。轻拂旧屋檐角，夜微凉。看灯笼轻摇一身影霜。别问江湖。这帮人非要闹得全天下都知道。但就再见别来。恭祝古大爷、古大奶奶白头偕老，古先生春运亨通，古大奶奶风铃永记。北京桌上搞这种调调。心跳撞成汪洋，思念掠过心芒，任凭家人离花也失去，紧扣相望，银河满西窗。古先生，请。哦。公公大
好，诸位少礼。武先生到了吗？学生在。哦，不称属下，称学生，是何道理啊？傲近乎吗？我只不过是一介草民，实在不敢自称是大人的属下。不过我早就听闻大人是翰林院的老前辈，又是闻名于朝野的理学大师。我虽然被革了功名，但一直以读书人自居，所以自称是学生。哦，没有功名，这也不算什么啊。孔圣人、孟圣人，哪个有功名啊？啊，不过这话我倒喜欢。是。说到理学嘛，那可是惊天伟地的学问呐。夫子曰：“人之异于禽兽者几希？在于依天理灭人欲耳。”江南之乱，就在于理学不兴。曾香香打完了仗，拍拍屁股上朝里做官去了，留这么个烂摊子让我在这儿补锅。几十万人马呀，驻扎在这两江地面上，管本大人要吃要喝，哎，这就叫禽兽。大人，我们家从京师运来的银两，今日已经交割了。不知这江南的盐田和盐店的地契，何时可以兑现？孟子曰：“何必言厉呢？”你听听，你听听，孟子都说了，别老盯着那点盐，再等等啊！大人，标下有一主意，我们血战拿回的这些盐田，可以分一部分赏给下边的士兵经营，要不然这些士兵们就会说，他们拿命换来的东西，却让这些奸商们过来发财，这心里啊肯定有气。奸商，我们家地契都是偷来的、抢来的。老百姓死了这么多，谁知道这地契是真是假呀？哎呀，就那么点盐田，够分的吗？啊，给谁不给谁呀？圣人说了，天下之事，不患寡而患不均。大人，你少在这跟我废话，去。大人，可是这可什么事啊？啊，朝廷瞪着眼睛盼着军队遣散，军队呢瞪着眼睛盼着赶紧发银子，好回去买房子、置地、娶媳妇儿，盼得眼珠子都红了。哎，你们要是在这儿经营盐田，那咱还遣不遣、散不散？啊，什么主意这是？这对呀，这打了10几年的仗，军队穷，老百姓更穷。我知道，你们都不愿意亏待了手底下拼命的那些弟兄，想早点给他们发钱，回去抱儿子逗孙子去。哎，所以呀，我才请来了李行公子还有古先生这些年轻的商界翘楚来给咱们出出主意。只有南京繁华了，老百姓口袋里头有钱了，税能征得上来了，这才是正办啊，哪能夺百姓之财呢？啊，再说京城李万堂李百万，那是本都的好友，他派公子前来做买卖，买盐田，那是两江的福分。以后你们不许再说这样的话，为难他啊！大人英明。大人，哦，坐吧，啊。哎，坐。啊，坐。都说你有大才呀，何以教我呀？我陆陆续续的听说了大人的一些困境，还不知道大人想怎么做。你先说说，
你对做生意的事情怎么看吧？我视生意为大道。哎，先生错了。士农工商，商乃微末之道。孔子曰：“小人喻于利，君子喻于义。”大人错了。你说什么？我说大人错了。生意嘛，无非是买卖二字。那当年孔夫子、孟夫子，熙熙攘攘跑遍天下，为的又是什么？那自然是为了拯救天下苍生，建立道统啊。那如何拯救苍生？如何建立道统？无非是游说各国的君主，兜售自己的政治主张吗？大人都说到兜售二字了，这难道还不是生意吗？狡辩！那要是没有生意，天下事务则不能流通，人老死乡里，至今还过着学居生活。难道说生意它不是大道吗？坚船利炮，国家得失，民族兴衰，都由于此啊！怎么能说生意它不重要？要是你这么说，倒是有几分道理。如此说来，这做生意的人和读书人一样，都是求道者了？本无区别。读书之人，求官是小道，救天下是大道；做生意的人，求财是小道，富天下是大道。学生不才，有一颗心，愿追求大道。大话人人都会说，我听的也多了。先说说你的道心啊。我初涉商海，觉得天下万事万物不过是谋利的工具。只要能做到言必信，行必果，双方得利，便是大道。但所谓双方，就是把这个道给看小了。就好像两军作战，在乎一城一池者不是将才；就好像我之前做茶商，只有见识了全省乃至全国的茶商之路，我才知道我自己应该怎么走这条路，我才能看清全局。但如今我的心思又有些改变。我在想，何必拘泥于某一行，或者汲汲于某一业呢？自我来了南京城，看到八方凋败，民不聊生，我就在想，这是一门好生意。若是可以，我愿辅佐大人，谋天下，经营江南。哎呀，狂生啊，真是个狂生啊！连我都不敢说经营江南这样的话。不过如此道心倒是可以嘉许啊。你也别光做个口头上的说啊，还要看实效。若得实效，大人需听我调遣。听你调遣？小家伙，这话说的有点狂妄了。我来江南，不为求财，不为求官。大人把我全家都弄过来当人质，我只求他们可以平安回家。你真的不要钱，也不要官？要官要钱又有何用啊？只怕哪一天大人的麾下再乱起来，江南一地生灵涂炭，我的家乡再被毁一次，那可真就是无望了。不论是国家还个人，都承受不起啊！大乱之下，官、钱又有何用呢？好，我就信了一回。只要能像你说的，真的能够经营江南，恢复生产，
哼，我做个听差又有何妨？哼！快，准备射箭！大人和谷大人要出门了。是去营里吗？谁跟你说去营里？别废话，听命令便是。大人，谢谷先生赴秦淮河，公干。大人。回去吧，回去吧，啊！谁让你们跟着的？回去。走。怎么？不是，走吧。行。谷兄弟啊，这个大人，哎，别叫大人了，你要这么叫，到不了天黑，整个南京城就都知道我来逛秦淮河来了。这是有辱斯文，有辱官体。我呀是搞理学的，你这不是毁我吗？这不是？哎呦！哎呀，这么多家，这都是。咱们逛哪家呢？问我来过啊？我是搞理学的，那讲究个非礼勿视。那要不就这家吧？哎呦，不行，这家那姑娘老没意思啊！不行。那您说？那家去敲门去吧。来了。哟，您这是老客新客，想怎么玩啊？我对此事一窍不通，知道怎么问呢？我也不知道啊，我哪懂啊，非礼勿视啊。那您要这样的话，正好，我行李还没打开呢，我收拾东西，我回安徽了。哎，小贼，你这是毁我，你知道吗？啊？我问你，真能赚上钱吗？赚不到钱，我把脑袋给你。现在几十万大军等着要降，就好像坐在火炉子上烤一样。这不是在帮我，是在帮您自己啊。行，哎，找姑娘，赶紧的，都叫出来啊！我要打茶围。这个姑娘1人2两银子，娘姨半档7分，大茶壶5分啊！哎，先给我上4干4鲜8个果盘。哎，对了，让姑娘们捡那个得意的小曲儿，先唱起来啊！快点。好嘞，来，都赶紧收拾起来啊！快点麻溜的来搭行家了。快！怎么叫姑娘？我不懂啊。你还不懂？你开这个的吧？哎，那个有黎州的姑娘吗？哎呦，您这是大行家呀！不敢骗您老人家，有2个。这我要是年轻2岁呀，我都想要好好的伺候您。你滚！是，您等着啊。理学大师果然是名不虚传的。我这脑子也算是坏了，陪着你出来撒野，我这一世的清明啊！哎，你看着吧，
早晚传到皇上耳朵里去。哎，来，姑娘们来了啊！二位久等了，快，赶紧招待着。老爷，请喝茶。好。人家说秦淮八艳，富丽堂皇，不似人间。今日一看，跟个烂泥沟似的。您要是10年前来啊，那还不亮瞎你的眼？现如今呢，是真的不成。那我问你啊，如今还能走画舫吗？画舫走是能走，就是坯旧了，还特别脏。你去收拾一下。今日既然来都来了，咱们也要游一下画舫。你别小看了这位老爷，他可是两江。兄弟，咱们那点钱就别跟秦淮河这儿显富了啊！你要玩画舫就玩吧，废什么话呀你？赶紧的，准备去啊！好嘞，来，好好伺候着，曲儿快上。再说弄死。来点意思，不能喝了，绝对不行。哎呀，这不能喝了，这都是土不腥腥的。哎呀，你们这都领导人喝呀！哎呦，我说兄弟，你就不帮一杯吗？就这么绝情啊！我都喝了快2斤了吧？啊！你说过来玩，自己又不玩，该罚喝。哎，不行，好。哎呀，你看你，别动着啊！慢点，哎，大爷，好嘞，大爷。姑娘，喝。来。哎呀，再来。唱得很好，谁教你的？回大爷，是我阿娘教的。你阿娘人呢？我娘今年春天已经没了，我无钱与她安葬，只能将她的棺木寄存在庙里，等到挣够了银子再行下葬。哦，你阿娘叫什么名字啊？她叫大姑。啊，大姑？还有人叫这样的名字？你年纪轻，不晓得，这个大姑要放到10年前啊，那还了得！你这花上几百两银子啊，连面呢都未必能见一次。绝代佳人，可惜了。我说大哥，刚才我听说这个唱曲的姑娘啊，她娘叫大姑，10年前乃是此地的花魁，有钱人花几百两银子都不一定能见上一面呢。嘿，我可没钱，有钱也见不着了。人已经死了，今年春天的事。死了，跟我说得着吗？你真是来。现在棺材还停在庙里呢，无钱下葬，您不如发善心，给人家埋了。是啊，大爷。你说的对，听你的啊。既然如此，不如好事做到底，再给他追加一副挽联，如何？我不会写。多谢老爷仗义相助，祝阿娘下葬，祝大爷恭候万代，福寿无极。是。兄弟，我跟兄弟商量一下。哎呀，咱准备纸墨啊！好嘞，手来。咱们能不能先商量商量？我这，哎，你别打扰，我正在想转词。哎呀，咱们好不好回去想啊？回去想。您忘了之前您是怎么说的了？好，来，来，大姑，上联就写“大抵浮生若梦”，姑，下联就写“姑且从此销魂”。好，真好，哎。施舍棺木，题写挽联，这是择吉苦苦，积阴德的大好事啊！爷呀，您这肚子里
这都是才华呀！肚子里东西都让你看出来了。哎呀，大哥，好字！嘿，这和你那副挽联也是绝配啊！只是有一点不太好。哪儿不好？还未落款呢。嗯。落款我写什么呀？写你的名字呀。不行。你忘了我说什么了？你说什么了？一切听我的差遣啊！想要遣散军队要钱呢，钱呢？钱你不想要了吗？我写你的名字行不行？我求求你了。要写我的名字，我何至于要带您来啊？只有落了这个款，写了您的名字，这个挽联它才值。你说值？当然值。你再说个理由。我一路来的时候跟很多军官聊过，他们这打了10几年仗，眼珠子通红，就等着闹事造反呢。我想他们要是攻进两江总督府啊，用枪啊刀啊对着你，到那个时候，孔夫子、孟夫子能保得住你？你铁脖子也不好使。你闭嘴！哎，啊！啊！大跳板上岸，走了。这林，这谢大人赐字。此处没有天理哦。哎，走。都和那个古大人昨去秦淮河了，白纸黑字，那是千真万确的。对。吴兄，刘大人，你可别弄。你干嘛去了？没干嘛呀，过来站班呢。他们说你昨晚跟两江总督逛秦淮河去了，真的假的？真的。你还有这个爱好？食色性也嘛，有什么大不了的？这人是真的呀？真的假不了。大人今日身体不爽，各位有什么事就写冰帖吧。另外，武先生跟我来一趟。大人点名要见你，啊，是。顾大人，大人啊，你坑死我算了你！我今天已经说服我自己800回不杀你，你是不是诚心过来糟践我的？啊？我本不想来的。是大人逼我来的，我算是瞎了心了。你怎么了？怎么了？你还问我？哎，你是不是应该跟我解释解释啊？我解释什么呀？解释。你说说你到底想干什么呀？啊？你说的那个钱呢？大人饱读诗书，难道不知道这天下堂子里供奉的祖师爷是谁吗？那不是诗书里头还写这个？书上还真写了，孔夫子这一生没夸过几个人，这其中就有齐国丞相管仲、管子。哎，别卖弄啊！说，当年齐国地辟人稀，管仲就搞了个女驴，这个女驴就是现在秦淮河这一套。结果呢，
不出3年，临淄大成，摩肩接踵啊！我知道大人是理学大师，存天理，灭人欲，但这天下事要是背了人欲，可成不了啊！秦淮河自古以来便是文人雅士流连忘返之地，所以我想请大人从库中拨出10万两银子来，一来呢是给秦淮河清淤，二来是无息放贷给那些堂子，让堂子里的人多买些簪环首饰啊、衣料啊、美食茶点什么的，并迅速把这个消息给它放出去。那么天下商旅闻听之后就会接踵而至，来的人多了，做生意的多了，走动开了，那税不也就上来了吗？到时候大人还怕无钱可收啊？我说这叫什么话呀？哦，我拿着官府的银子，借给那些风月人家，这要是让言官知道了，揍上我几本，可怎么得了啊？那揍上几本，无非就是说您沉迷酒色，不比局面乱了要好多了。话是这么说呀，可这天下百官可都看着呢，我堂堂的一个理学大师，就这么胡来？哎，你把你肚子里那本账给我说清楚了啊！1分钱没赚来，这又要走10万两，不整。夫子也说了，食色性也，天下众生，无非饮食男女。我相信，只要秦淮风月重建起来，应该不出1年，这金陵城的元气应该就能慢慢恢复起来。哼，笑话！哎，这恢复元气靠他们？那不然呢？重修一下考场，印几本4书5经，就能恢复元气吗？大人呐，咱们一开始就说好了，要共同经营江南。既然如此，我们就要用做生意的眼光来看。生意嘛，无非是一出一进。大人若是真肯如此的话，那就是向天下人表明了你想恢复此地世俗生活的决心。先振兴市面，管饱了大家的肚子，投入虽少，得到甚多呀。10万两银子既有实效，同时又是个表态。大人，您说值不值？真的吗？哎呀，这话说回来啊，昨日跟大人一起逛那些堂子，可真是让我大开眼界。大人的那些术语行话，什么时候能教教学生我？哎，行了行了，这话题以后不提了。行，这银子我批了啊！大人菩萨心肠。哎，既然如此，我想请大人再拨一笔款。哎，差不多够了吧？让人家说我到南京来当官，把这钱都用在秦淮河的生意上，这不丢死人呐！哪里，我说的再拨一笔款有2个用处：一，召集全国最好的刻书匠，重建书院，刻4库全书；二，今年重开科考，翻修贡院，文武之道，一张一弛啊！这得要多少钱？还是10万两。哎呦，一个大西瓜切2半，一半给你，一半给你，到我自己这儿没了，那就白鹤亮翅。再买一个。廖师傅，四爷练功夫呢？进屋练内功。哎，廖姑娘，来，我鬼啊！一个个见着我就跑。跟我说说，到底出什么事儿？怎么所有人见着我都是这种表情？哎呀，你往哪儿跑？快说，到底出什么事了？古大爷来了！哎呦，古大爷，福气呀！是你们这是？我贺年堂的呀！别碰！认得啊！你们今天那么大阵仗过来找我，先不用来，所谓何事啊？哟，我的爷，你怎么这档口子跟我们这么生分呢？
头日子去我们那儿喝酒、开怀畅饮，说那么多笑话，怎么到生分了？你别胡说，什么时候说那么多笑话了？你们说正事儿。谷大爷，我们这次来啊，就一个事儿。这秦淮河啊，上上下下几百个姐妹推我们出来，给您好好磕一个头。要不是您还有大人来照顾我们生意，还给大姑写了挽联儿，你说我们这些人早就活活饿死了。是啊。两江总督还给我们修葺房子啊，拨了银子啊。明天秦淮河就要开始清淤了。你说说，这不就是活菩萨吗？就是活菩萨。我回去啊，就给您立一个生人牌位，跟管仲管大爷呀摆在一起。来，谢谢顾大爷。快起来，快起来，快起来！哎呀，管仲就管仲，什么管大爷啊？好好说啊！还有啊，没有花菩萨，只有活菩萨。行，您说的都对。我们呢，这口也磕完了，正话呀说完就走。知道您这刚刚新婚，我们在这儿是不是也不太方便呢？那又知道您是两袖清风，所以啊，我们给您家娘子还有老太太准备了一些胭脂，还有水红，还有一些布料，千万别推辞。你要是推辞啊，就是瞧不起我们。对，就是啊，别紧张。我们秦淮河上下呀，160家堂子，姑娘们都说了，日夜给您留着后门。哪怕您不带一个银子，我们都养您终老。好了，多谢诸位，多谢诸位啊，赶紧请回吧。大家伙看看，这档口古大爷没喝酒，面皮薄啊。这棉花素柳乃是常事儿。记得来我们贺年堂，来我们陶见面。玉儿，绣花呢？你说你这舞刀弄枪的女人，怎么想起来绣花了？灶下给你留了饭。哦，我吃过了。哦，茶也给你泡好了。这么好。这个是什么呀？有人给你送了礼。哎，我不是说了吗？任何人送来的东西都不能收，你们怎么不听呢？娘让你把礼单念一遍。哦。水沉香，镂空雕万字福寿纹，手串是合。金镶碧玉桃形，步摇6枝。桃红碧玺，脚身纹手镯1对；金镶白玉长发簪1只；金镶春水绿翡翠桃形戒指1对；金枪不倒腕100粒。这堂子里的人送来的吧？这像话吗？我需要吃这些吗？我。哎，你先念完。春宫画，大小60幅，素女房中术1函。我算是解释不清了。玉儿，那个玉儿，玉儿，你别绣了，你跟我说说话，好不好？以后。你要真天天跟那些官员们打交道，我只会舞刀弄棒、骑马射箭，岂不是太给你丢人了？你请个先生教我读书写字、绣花做饭，省得被你打发到山西去。谁跟你说的这些话？这不明显挑拨离间吗？谁说的？我找他去。你凶巴巴的干嘛呀？我说的，怎么了？
以后你还是玩这些了，跟我在一起，不用受这个罪。你要是真想读书写字，我教你。这天底下应该没有人比我教你教得更好了，对吧？我就说嘛，刚一进门，一个个见到我，就跟见着鬼似的。还对我笑眯眯的，拿着。我知道你心中有火，有火就发出来，你痛快了，我也痛快。咱们夫妻俩不玩憋着的那一套。都说这些天，你天天去秦淮河嫖月，我还不信。你当然不应该信。去了吗？我去了1天。如果我跟你说我是去办公务的，你信不信？你信吗？传奇往事万间落空浪，听交织的宿命渡成行。别管江湖路有多长，刻骨铭心，此生难忘。铭刻年轮中央，原先恍然残阳。忽有故人曾欣赏我山河茫苍，梦见你的地方，烛光把我照亮，待月静止三世守口红城墙，心跳中成汪洋，思念掠过心芒，褪色的剑碎了花草，抚摸衣裳，荔枝吹远芳香，说流年酿沉香，任凭悄向往，银河满西窗。